这是大疆天上飞的，这是大疆手里拿的，而这是大疆地上跑的。哎，等等，你没看错啊，大疆怎么会出？没错啊，这就是大疆的扫地机器人 DJI Romo P。这个炫酷的颜值啊，不少人好奇啊，它到底好不好用，值不值得买，性价比高不高？今天啊，咱们就来盘一盘。选扫地机啊，核心就看省心、覆盖、性能这3点。而这款 Romo P 啊，靠黄金三角把这3点啊都做到了。它拥有大疆旗舰无人机的同源避障系统，有高性能双目鱼眼视觉传感器，加上3个广视角固态激光雷达。无论是小颗粒乐高还是平躺的卡片啊，甚至粗细仅2毫米的充电线啊，都能轻松避开。暗光环映下的沙发底、床底清扫都不卡困。面对打翻的酱油这类难以清扫的液体，可以选择液体绕行，它就会自己绕开走，不用担心把脏东西啊拖得到处都是。避障靠谱啊，清扫覆盖和效果啊也得跟上。传统扫地机啊总在覆盖和避障间妥协，Romo P 啊却不一样哦。它的柔性双机械臂十分灵活，能灵活到伸到不规则家具、桌椅腿、冰箱、橱柜下沿，贴边清洁啊不留死角。而且啊面对不同的垃圾，比如识别到猫粮、狗粮等这种颗粒物时，会主动降低边刷转速，防止打飞。同时啊加大吸力，25000帕的飓风吸力啊，搭配20升每秒的超大风量，灰尘颗粒物啊一遍就能吸净。对付长毛发也不用愁，双滚刷能直接把毛发捡走，再也不用费劲抠滚刷上的毛团了。拖地时啊，加厚锁水拖布，下压力强，能够紧密贴合地面的清洁。对付厨房油污区域啊，开启除油污模式啊，还能自动添加清洁液，厨房油污啊也能轻松搞定。再用清水复拖一遍，防止地面打滑。最后啊，咱们说说日常维护。Romo P 的基站完全不用咱们频繁打理，它的高压自冲洗技术，16毫米超大吸污口，搭配4路高压水流，能把拖布和基站底盘啊冲得干干净净，洗烘一体的设计。自清洁完基站底盘和拖布都洁净干爽无异味。成盒啊还自带烘干功能，可以烘干净味，不用担心发霉发臭。污水箱的除臭模块也在稳定的发挥，从源头上杜绝异味。基站最长可以做到200天免维护，十分的省心。用久了想换新的，一撕就能换，不用拆配件、扭螺丝啊，彻底解放双手。最后啊，给大家捋选购 Romo 系列啊，分 P、A、S 3款。P 系列啊是顶配，机器人和基站啊都是透明的外观，还标配全带 UV 杀菌加污水箱除臭模块，适合颜值党和洁癖党。A 系列是透明机身加白色基站，核心功能不缩水，兼顾颜值和实用。S 系列全白色设计，3K 加的价格能抢5K 加的技术性能，预算有限啊，选它也超划算的。要是啊你也想选一台黄金三角，实力拉满，真正不用操心的扫地机器人，大疆这台 Romo P 扫地机器人啊，绝对值得你的一试。